荧幕上同时出现12个界面，一台电脑可以操控100个脸书账号，这是中国网军工作场景。大量假账号不止冲人气，2018年选举还带风向，操控议题，大举进攻台湾，砸钱看上高人气的粉丝专业。除了就是政治方面是带风向的事情之外，因为本来就会有商业考量，通常也不是只买粉丝团的，因为买粉丝团没有用嘛。那原来粉团经营者是不是继续聘雇当小编？中国网军再进阶，真网红买粉专，手段百种，连 PTT 创办人杜义景都在脸书上指出，高科技资讯战已经开始，爆料公社、乡民团可能都是接下来备攻战的重点。网军散布假消息的惯用手法，无非是用假贴图、假影片扰乱视听。中国网络战复制的是过去俄罗斯手法，在美国就曾造成影响。The American dream is dead. 2016年美国大选，林肯雕像留下鲜红血泪，纪念堂上打上，让美国再次仇恨。俄罗斯电视台这段害人影片就是恶意假造，就连网络平台也是战场。短影片受欢迎，拥有10亿用户的抖音 APP 就是中共操控，上头不只能屏蔽他们封锁的讯息，也能设定议题。那当然，抖音啊、IG 这都会有这样子的需求情况。那以台湾来讲，还有一个现象，台湾 PTT 的账号也蛮值钱的。这样的一个网络技术越来越成熟之后，很肯定中国大陆方面一定会利用这样的一个方式，想办法去操控国内的一个舆论。中国打统战多管齐下，渗透台湾各大平台，如何因应防范，是台湾面临的国安问题。3立新闻黄大峰、陈彦豪台北报道。